仔仔们今天踢得挺欢啊，中场休息，懂吗？停 ，stop， 小祖宗。大川，你硌到我了，他们踢得可有劲了，像在蹦迪。蹦迪更糟了，快让我听听心率，心率超过180就危险了。好饿，我想吃金枪鱼罐头，要2罐。2罐金枪鱼，重金属超标警告啊亲！这颜色像隔壁张阿姨养死的水草，不吃会做噩梦。为了仔仔的健康，忍一忍。不是仔仔，是我饿扁了。金枪鱼，那不然我就哭给你看。好好好，金枪鱼就1罐，我去拿。西美味金枪鱼，喵声巅峰。紫外线强度适中，风速低于2级，无大型鸟类威胁。羽毛，禽流感病毒载体，保护孕妇，小满地气。大川，你毛进我鼻孔了啊！屁！仔仔们睡得跟小猪似的，大川，你吵到我们娘仨晒太阳了。喵，我这不是担心你们吗？傻大川，这一脚真有劲，在这一脚之仇，爸爸记下了。哈哈哈！大川，仔仔说，冻干要整罐。完了完了，又笑了，负压又上来了。我的仔啊，你们妈妈是只傻猫啊！救命！